各位阳光老人，大家早上好，欢迎来到阳光网络直播间，我是小陈。今天呢，我们继续这个阳光英文课的学习。那我们今天会一起来，就是一起来学习，就是一些英文歌，然后呢，来看一个小短的这个小故事，然后会一起看一些视频，大概今天会讲涉及这些内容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首歌，这个是 Positive Voice Song。我们先第一篇先听一下哈。大家猜猜是什么意思？Active and positive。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听第一遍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就是他唱的这个歌词里边的句子的意思，就是有就是第一、第二句是差不多的，但是呢，就是他表达意思差不多，但是句型是完全是反过来的，这就是就中文里边。我们说的主动句和被动句，比如说，我们来听一下这个。I sing the song. I 是我哈，sing 就是唱。The song 这首歌，我唱这首歌。I sing the song，这个主语是我。Sing the song，哈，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变成另外一个表达方式。The song is sung by me，就是它的主语现在变成了这首歌。The song is sung by me，就是这首歌。被我唱，就是如果解释成中文直译，可能有点不通顺，但是大意就是这首歌被我唱，被我唱了。那同样的，我们可以举，比如说，如果说我吃了这个苹果，I eat the apple，我吃了这个苹果。那如果主语变成了这个苹果，the apple is eaten，后面加 ed，因为它是就是变成被动哈，by me 就是被我吃了，就变成这个 it's a，大家看一下，you play the song 就是你在弹首弹 play 其实是 play the music，play the song 就是在表演这首歌哈。然后再看这个主语变成 the song 以后，it's played by you，就是被你在表演了哈。好，我们再看看。
He plays the drum. The drum 是这个鼓的意思哈。然后第二句主语变成了 the drums are played，因为是复数，所以变成 are 不是 is。The songs are played by him，被他在就是这个鼓他在打，被他在打哈。She sang the song，他在唱歌。Songs is sing by her。给他唱歌，这首歌在给他唱哈。这就是其实是，就是主语是我，或者主语是那个物品，或者这个不同的表达方式。Sing the song, it 其实是指这个鸟来唱这首歌，这是主动的哈。The song is sung by it，就是这首歌，就是被。这是娘的唱了，被动句了。OK，很好。We sing a song，我们唱首歌。Song serve us. You play the song.我们再来一起看一下这个小故事吧。Rainbow, rainbow，哈，彩虹。Come here, come here. Come on out here and look at this. Come here, come here，来这里哈。Come on out here，来到这里，来出来看一下。Look at this，看看这个。Sorry。Look way up. Look way, way up. Look way up, way way up，就是往上看哈。Oh, it is so big and so pretty. It's so big，非常的大。So pretty，非常的漂亮。I I have have something something here. here，I can你make a没？little one with this. See what I can make? I have something here. I can make a little one with this. See what I can make. I have something here. 我这里有一些东西，它指的 something 就是代指这个蜡笔。I have something here. I can make a little one with this. 就是我可以画这彩虹 little one。See what I can make。它这里的 little one 是跟刚刚就是在天上的那个大彩虹对比，这个 little 是小的嘛？我可以画一个小的彩虹，代指哈。I have something here. I can make a little one with this. See what I can make? I have something here. I can make a little one with this. I can make a little one with this. See what I can make. See what I can make. Oh, yes. Oh, yes. I can do this too. What fun. What fun. Oh, yes. I can do this too. 我也可以这么做，就是这泡泡。它的 do this 就是特指这个图片，因为它这个是一个，这个小段话，小段话是描述这个图片的，所以呢，它就省略了一些，比如说这个 bubble 泡泡，它这里直接用 this 来代指哈。I can do this too. What fun! What fun! 非常的有趣哈。Now take a look at this. You will see something pretty in this. Now take a look at this. 那现在看一看这个。
this 这个万花筒。You will see something pretty in this，就是你在这里边会看到一些漂亮的东西。Something pretty，它这个小故事呢，主要是练习用这个代词。大家会注意看到，它有一个有些是用 this，就是这个来代替，有时候用 one，有时候用 something。这有一些哈，You will see something pretty in this. I see it. I see it. I see Oh, it. how pretty. 我看到了。I see it. Oh, how pretty. I see it. I see it. Oh, how pretty. How pretty, 哈。We will take a walk now to see what we can see. We will take a walk now. 我们现在去散步了，走一走。We We'll will take take a a walk. walk now Now to to see see what what we we can see. see. We'll take a walk now to see what we can see. 看看我们都可以看到什么。Here is a good thing. It is a good help, and it is pretty too. Here it's a good thing，这是好事儿哈。Here is a good thing. Here is a good thing。It is a good help. It is a good help，就是有很大很好的帮助哈。Here is a good thing。It is a good help and it's pretty too，非常的Here is漂a亮。good thing. It is a good help, and it is pretty too. 非常的漂亮哈。Oh, what is going on? Do you see what I see? Oh, what is going on? Do you see what I see? Oh, what is going on? Do you see what I see? Oh, what is going on? 这是怎么了哈？Do you see what I see? 我看到了什么呢？Here is something for you. Do you want this one? And this one? Here is And this one? something for you. Do you want this one and this one and this one? 就你想要这个吗？它这里的代词不用了这个 this，用了 one 哈，后面 this 后面加 one。This one 这个，this one and this one。Here is something for you. Do you want this one? And this one? And this one? Oh my! Oh my! Look at it! Look at it! How big! How pretty! Oh my, look at it. 看看这个哈，look at it. How big, 好大哈。How big! How pretty. How pretty! 非常的漂亮哈。Oh my, look at it. How big, how pretty. 多，这是个感叹句型哈。How big, 非常的简略。How big 多大呀？How pretty 非常的漂亮。Oh, mother, look at this. Red and yellow and blue. I like this. 在这里这个 oh 感叹词哈，Oh mother，哦，跟妈妈看，Look at this，看这个，Red and yellow and blue。红色、黄色、蓝色，哈，I like this，我喜欢这个，this 在，我喜欢这个。Red and yellow and blue. I I like like this，this. 喜欢这个哈。Did we have fun? Did you have a good time? Do we have fun？我们有，就是Did we have 那个fun? fun，就Did 是you have a good time? 开心的意思。我们有，就是有很 enjoy，很开心吗？Do we have a good time？Have a good time，也就是说有没有
如果是指就是 have good have 有 good 是好，上有时间。如果是直译的话，有好的时间，它其实就是说，就是我们就是，有没有这个很觉得很玩得很开心啊？一般在问候语的时候，Do you have good time? Do you have a good time at weekend? 就是你周末过得怎么样啊？周末过得好不好呀？Do you have a good time? Yes, a good time, a good time. 然后他回答，Yes, sure. Yes, A good a time, a good good time，这是一个很好，我time. 们有很好的 good time。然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a good time，a good time。The end。The end. 的。这个就是一个小故事，非常小的 ramble ramble。然后这故事里边出现的代词，this，然后这个 one 哈，this one，主要是这个，然后 something 来指代一些哈。好，我们呢有一些，现在还有一些，还有挺多时间的哈。可以，我会给大家播一个小视频，这个视频里边。今天讲的是关于量词。这段辅助英文教材是，顾名思义呢，它告诉我们一个量。有些量词必须接可数名词，有些则必须接不可数名词，也有一些是不限于名词可不可数的。如果您对可数名词和不可数名词还不熟悉的话，我建议你回到我的频道，点选基础英文课程一，那里我有做更稍等详一细的下，解释。那个我换一个。Good grammar and spelling are important, but if you want to write essays that inspire, messages that forge brighter connections, and emails that get the job done. 我们一起来看看有哪一些常用的量词。许多。在可数名词前面，我们要使用 many，many；而在不可数名词前面，则是用 much，much。少许在可数名词前是 a few，a few；而在不可数名词要用 a little，a little。几个 several 只能用在可数名词，而两者都适用的有 all of 所有的 most of 多数的 a lot of 许多的 some of 有些的 none of 全没有的以及 any 任何，让我们一起从以下的例句来学习这些量词在使用上有什么样的差异与相同之处。many 和 much 都是许多的意思，一个要应用在可数名词的前面，另外一个则是在不可数名词的前面。He has many close friends. He has many close friends. Friends 朋友是一个可数名词，所以它的前面要应对的是 many 这个量词来形容许多。Close 在这里是个形容词，形容亲近亲密的意思。He has many close friends. He has many close friends. 他有许多亲近的朋友。相对的 ，Eating too much food will make you fat. Eating too much food will make you fat. Food 食物，
属于不可数名词，所以他要应对的量词 much 来形容许多的意思。在这里前面加了 too much 是太多的意思， too much food 太多食物， eating too much food 吃太多食物， fat 是肥胖的意思， eating too much food will make you fat。 在这里这两个例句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可数名词的前面要形容许多的时候必须使用 many 这个量词，而在不可数名词 food 的前面必须用 much 来表达许多的意思。大家有没有想就是想到就是有一些我们平时用的 Thank you so much，非常的感谢你，或者是用了一个 much， 然后呢其实 many 和 much 我们用的还挺多的，就是在形容这个很多的时候。我们来看看下一组例子， a few 以及 a little 都是少许的意思。首先这个 a little， 大家还记得我们那个袋子刚刚看那个视频 a little one， 那个就是非常小的彩虹袋子的时候小许，他用了一个，因为后面是 one 所以用的是 little。 大家注意看一下这个 little 和 few 的区别哈。 There are a few kids in the choir， There are a few kids in the choirKids 是孩子的复数，它是可数名词。我们要形容少数几个孩子的时候，必须用 a few 这个量词来做应对。Choir 是唱诗班或者是合唱团的意思。There are a few kids in the choir.唱诗班里有少数几个孩子。我们来看看下一个例子。There is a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There is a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Wine, 酒，是属于不可数名词，因为它是液体。这个时候我们要形容少许，就必须使用 a little 这个量词来做应对。 glass 在这里是玻璃杯的意思， left 在这里是剩下的意思。 There is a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杯子里有剩下一点酒。从这两个句子我们也可以看出来，A few 必须是使用在可数名词的前面来做修饰， A little 则是在不可数名词的前面来做修饰，以表达少许的意思。我们现在来把 a few 以及 a little 换成 very few 和 very little，我们来看看句子上的含义会有什么样的转变。 There are very few kids in the choir. There are very few kids in the choir. 唱诗班里只有非常少数几个孩子。从刚刚的图案里，我们从七个孩子现在变成剩下四个孩子了。我们用 very few 来形容 kids 孩子这个可数名词，来表达数量非常少。 There are very few kids in the choir. Very 是非常的意思。我们再来看看不可数名词这边的转变。
There is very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There is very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我们从刚刚的图案，不到三分之一的酒量，现在剩下不到四分之一了。Wine 是个不可数名词，我们用 very little 来形容很少的量。Wine 不可数名词，必须应对 little 来形容少许、少量。前面加上 very 非常来形容这个量非常少。 There is very little wine left in the glass. 下一个要介绍的量词是 several. Several. Several 是几个的意思，它只能用在可数名词的前面。There are several boys in the choir. There are several boys in the choir. 我们从图案里可以看到这个唱诗班，这个合唱团里有几个男孩子。唱诗班里有几位男孩。There are several boys in the choir. Boys 是可数名词，所以它的前面可以使用 several 来形容有几位、几个男孩。我们现在一起来看看可数名词与不可数名词都可使用的量词，以及它们在量的表达上有什么不同。 All of 所有的 All ofAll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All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Flowers, 花朵，是可数名词，在前面加上 all of 来形容所有的花。Pink 是粉红色的意思。我们从图案里可以看到，所有的花朵都是粉红色的。He used all of the jam. He used all of the jam. Jam 是果酱的意思，它是不可数名词。All of the jam, 所有的果酱。我们看到这个果酱瓶子是空的，所有的果酱都被用掉了。He used all of the jam.他用光了所有的果酱。 All of 在可数名词与不可数名词是都可以使用的，表达的意思也是相同的。下一个要介绍的量词是 Most of 多数的 Most of Most of the flowers are pink.大多数的花是粉红色的。我们从刚刚那个句子 All of the flowers 换成 Most of the flowers， 就把意思从所有的花变成了大多数的花。图案上我们也可以看到草原上多数的花是粉红色的，只有几朵黄色与白色的花。 Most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来形容草原上大部分的花是粉红色的。我们再来看看另外这边 He used all of the jam， 我们转换成 He used most of the jam 来改变我们要形容的量。他用了大部分的果酱， He used most of the jam。 我们刚刚从一个空瓶子的果酱，现在看到还剩下一点点，来形容大部分的果酱被用掉了。He used most of the jam. 我们下一个要介绍的量词是 a lot of， 许多的。A lot of. A lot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许多的花是粉红色的。我们从刚才
most of the flowers, 大部分的花朵，换成 a lot of the flowers, 许多的花朵。从图案上我们也可以看到，虽然还有很多粉红色的花，但是已经不再占多数，所以我们要转换成 a lot of 来形容有许多花，这个量就往下调整了。 A lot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许多的花是粉红色的。我们再来看看另外这边， He used most of the jam， 换成 He used a lot of the jam， He used a lot of the jam， 他用了许多的果酱。瓶子里的果酱量又增多了一点，从刚刚所形容的用了大部分的果酱，现在转换成用了许多的果酱， a lot of。 所以我们可以知道 a lot of 是比 most of 还要再少一点的量。 He used a lot of jam， 他用了许多的果酱。我们若想把想要形容的量继续往下调整，则可以使用 some of， 有些的 some of。 我们来看一下句子的变化。 Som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Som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部分的花是粉红色的，有一些花是粉红色的。图案上可以看到粉红色花的量又减少了，在这片草原上许多的花朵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粉红色的花。 Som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另外这边 He used a lot of jam， 如果把量再调整的话，我们可以换成 He used some of the jam， He used some of the jam， 他用了一些果酱，瓶子里的果酱又增加了一些量。我们可以看出来这瓶果酱只用了一些， He used some of the jam。 下一个要介绍的量词 None of， 没有的 None of。 None 这个字在中文上比较难做直接的翻译，它有数字零的这个概念，有莫须有的含义在里面。我们来看一下用在句子里它的效果是怎么样。 Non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Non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没有花是粉红色的。图案上这片草原已经没有任何粉红色的花出现，这个情况下我们就可以造句来说 Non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没有一朵花是粉红色的。另外这边 He used none of the jam， He used none of the jam， 他没有用果酱。图案上我们可以看到这瓶果酱是满满的，完全没有用过，吐司上面也没有擦任何的果酱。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就可以造句 He used none of the jam 来形容他没有用任何的果酱，这瓶果酱完全没有被用。最后一个要介绍的量词是 any， 任何的Any。 我要大家注意到原来的这两个句子 None of， None of the flowers are pink， 以及 He used none of the jam。 Any 的用法跟 None of 非常类似，不同的是 Any 会用在否定句或者是问句的里面。这边也是一样，你可以看到 any 是使用在一个否定的句子，
我们来一起读一下这个句子。There aren't any pink flowers. There aren't any pink flowers. 没有任何粉红色的花。He did not use any jam. He did not use any jam. 他没有用任何果酱。跟之前的 none of 所要形容的是一样的。不同的是 none of 是用肯定句来做形容，而 any 是用否定句来做形容。再强调一次， any 在大部分的情况下都是用在否定句或是问句里面。再过几天就是一年一度的感恩节，在这感恩节的前夕，我想跟大家分享一段经文，它出自于 First Thessalonians 帖撒罗尼迦前书五章十八节。经文是这么记载的： In everything give thanks, for this is the will of God in Christ Jesus for you. In everything give thanks, for this is the will of God in Christ Jesus for you. 中文的意思是凡事感谢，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对你们的旨意。 Everything 是所有的事情， In everything 在这里翻译成凡事， Give 是给予的意思， Give thanks 就是把感谢给出去，告诉人家，表达你的感谢。 For this is the will of God. God 是神的意思， The will 在这里翻译成旨意， Will 通常在名词的上面有意志意向的意思， Christ 就是基督，他在希腊文是救世主的意思，Jesus 就是耶稣。 For this is the will of God in Christ Jesus for you. 神要我们对所有的事情都保持一个感恩的心，要凡事谢恩，不是每天有事没事就说感谢主。谢恩乃是一种心态，在每件事上都必须要有感恩的心态。感恩的心能使我们谦卑，看见神在万事万物上的心意，也能使我们学习欣赏别人的好处，不再以自我为中心，能看见神在自己身上的工作，也看见别人在自己身上的工作，心中就充满感谢。更重要的是，感恩的心也使我们充满喜乐。自私的人看不见别人的好处，也充满埋怨，只有感恩的人常看见别人对他的好处，心中立刻充满喜乐。求神帮助我们每天都活出这样的见证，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献恩，将荣耀归给我们的神。这个课程到此告一段落，谢谢你的收看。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请不要忘记点击一下视频下方的赞，来给予更多的鼓励及支持。我会陆续的上传更多的教学影片，所以不要忘了点击一下频道的圆形标志，来订阅这个频道。再次谢谢你的收看，下次再见。辅助英文教材 1B 量词。在基础英文课程一的内容里面，我们有提到英文的名词可分为两大类，可数名词 countable nouns
与不可数名词 uncountable nouns。 我们需要数算 countable nouns 的时候，只需要在前面很简单的加上一个数词 numerals， 就可以数算可数名词。那我们需要数算 uncountable nouns 的时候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前面加上一个量词 measure words， 就可以用来数算 uncountable nouns。 接下来我为大家准备了一些例子，让大家更明白如何来数算不同的名词。首先我们先介绍如何数算可数名词 countable nouns。 很简单的，在前面加上一个数词 numerals 就可以了。这里我们看到一些常见的可数名词 countable nouns， 左边这边我们看到一些数字，也就是所谓的数词 numerals。 One dog， 中文翻译成一只狗。10 boys， 十个男孩。 24 hours， 24小时。 50 states， 50个州。 365 days， 365天。 $1,000， 1000美元。接下来让我们看看如何能够使不可数算的 uncountable nouns 经过量词 measure words 的辅助，也达到可以数算的效果。在这之前，我要先跟各位解释，在辅助英文教材 1A 的影片里面所介绍的英文量词 quantifier 跟现在要介绍的量词 measure words 是有所区别的。如果你对 quantifier 还不熟悉，我建议你到我的频道里面搜寻辅助英文教材 1A 的影片，那里对 quantifier 有更详细的解释。在右边我们看到一些简单常见的不可数名词，而在左边我为大家列出一些片语，红色的字的部分都是名词，这些片语则是 measure words。 measure words， a cup of tea， 一杯茶。 two bags of rice， 两包米。 five buckets of water， 五桶水。 100 sets of data，一百组数据。 One bottle of shampoo， 一瓶洗发精。 A round of applause， 一阵掌声。 A cup of tea， Two bags of rice， Five buckets of water， 100 sets of data， One bottle of shampoo， A round of applause。眼尖的朋友应该已经意会到，这里数算的是这些 measure words， 量词。量词的前面加上一个 numeral， 一个数词，一个数字，来数算这一些 measure words， 辅助后面的不可数名词，来达到数算的效果。当量词的数量等于一的时候，我们可以在量词的前面加上不定冠词 a， 在量词的后面加上 of， 再加上一个名词。我们来看看例句。 Please add a teaspoon of sugar。 Please add a teaspoon of sugar。Sugar， 糖是不可数的名词。 Teaspoon，
茶池则是可数的名词，在这里把它当作一个量词来使用，装饰了 sugar 来形容它的分量。这样的情况下足以让 sugar 这个不可数的名词达到数算的效果。 She has a pile of work. She has a pile of work. She has a pile of work. Work 工作是一个抽象的不可数名词。 A pile 一堆，用来形容有很多的工作。 Pile 是一个可数的名词，在这里当作量词来形容工作很多，让工作达到一个数算的效果。 He took a slice of pizza. He took a slice of pizza. 他拿了一片的 pizza. 一片 pizza. Pizza 是食物，属于不可数的名词。一片Slice 拿来形容点缀披萨，达到可数算的效果。最后一个例子， Amy felt a gust of wind. Amy felt a gust of wind. Amy 感到一阵风。 Amy 感觉到一阵风。 Wind 同样是不可数的名词。 A gust 一阵是一个量词，也是一个可数的名词，在这里用来形容一阵的风，把风拿来做了点缀，这样子足以达到数算的效果。在量词大于一的时候，我们可以在量词的前面加上一个大于一的数字或者是数词，在量词的后面加上 s 来显示复数的形态，接着加上一个 of， 再加上一个名词。我们来看一下例句。 We ordered two cups of coffee. We ordered two cups of coffee. We ordered two cups of coffee. Coffee 咖啡是一体，属于不可数名词。Cups 杯子则是可数名词，在这里当作量词来使用，点缀了不可数的咖啡，让整个句子达到可数的效果。 We ordered two cups of coffee. 我们点了两杯的咖啡。 She ate three scoops of ice cream. She ate three scoops of ice creamShe ate three scoops of ice cream. Ice cream 是不可数的名词。Three scoops 这里的 scoop 是一个挖冰淇淋的勺子，这个勺子挖出来的冰淇淋多半是属于球状的，所以中文翻译成三球 three scoops。 三球是 ice cream 的单位，在这里当作量词来使用，点缀了 ice cream 这个不可数的名词。 I bought 5 pounds of beef. I bought 5 pounds of beef. I bought 5 pounds of beef. Beef 是牛肉，属于不可数名词。 Pounds 是重量的单位，英镑的复数。 Five pounds of beef, 五磅的牛肉。 磅 这个量词点缀了 beef 这个不可数名词，达到了数算的效果。 He found 6 bundles of cash. He found 6 bundles of cash. He found 6 bundles of cash. Cash是现金的意思，也是不可数名词。 Bundles 一捆一捆的。
6 bundles, 6捆。6捆的现金 ,6 bundles of cash, 经过 bundle 这个可数的名词，我们把这个量词拿来点缀 cash, 这个不可数的名词来达到数算的效果。He found 6 bundles of cash, 他找到了6捆的现金。A glass of water, a glass of water, 一杯水。A drop of water, a drop of water, 一滴水。A bottle of water, a bottle of water, 一瓶水。A sip of water, a sip of water, 一口水。以及 a bucket of water, a bucket of water, 一桶水。在这里我们看到 water 这个不可数的名词可以以不同的量词来数算来做形容。 glass 玻璃杯是一个容器， bottle 塑胶瓶也是个容器， bucket 水桶也是个容器，都是拿来装水用的。我们数算的是这些容器而不是水。 a drop 一滴，以及 a sip 喝了一口水，这都是可以用来数算水的不同的量词。同样的名词都可以借由不同的量词来做于衡量数算的效果。 A bowl of rice, a bowl of rice, 一碗饭。 A bowl of salad, a bowl of salad, 一碗沙拉。A bowl of noodles, a bowl of noodles, 一碗面。 A bowl of soup, a bowl of soup, 一碗汤。跟上一张幻灯片有所不同的是，现在相同的地方是量词的部分，而不是名词的部分。 A bowl, 一碗，一个碗，碗是拿来装食物的容器，碗可以装不同的食物，不同的食材。在这里给各位举了四个例子，后面的名词的部分大家当然可以自由发挥来取代，你要在这碗里面容器里面装什么东西，就可以拿来以碗为单位作为数算。 A piece of furniture, a piece of furniture, 一件家具。 A piece of land, a piece of land, 一片土地。 A piece of paper, a piece of paper, 一张纸。A piece of cake, a piece of cake, 一块蛋糕。 A piece of information, a piece of information, 一个资讯。在这里大家可以注意到，我所用的量词 a piece 在英文的部分都是一样的，但是在中文的翻译上却截然不同。在这里我要凸显给各位看到的是，英文的量词与中文的量词解释并不是一对一对等的，它在不同的翻译上面，不同的解释上面，我们都必须一个一个的自己去
背起来，去记起来。它并没有捷径，也没有可寻求的规律，所以唯一能够告诉大家的就是鼓励大家要熟练，去熟悉每一个量词在不同的名词上如何去搭配使用。最后我把一些常用的量词规划成三大类，方便各位日后自我学习的时候可以使用。第一类是以容器为单位的量词， A bag of 一包， A bag of rice 一包米， A basket of 一篮， A basket of apples 一篮苹果， A box of 一箱或者是一盒， A box of cereal 一盒麦片，Cereal 是我们常吃的早餐麦片。 A can of 一罐， A can of soda 一罐汽水， A carton of 一盒是纸盒， A carton of milk 一盒牛奶， A plate of 一盘，A plate of cookies, 一盘饼干。A pot of, 一壶。A pot of tea, 一壶茶。在这里我把 apples 跟 cookies 特别标成绿色，是要告诉各位，量词不仅限于拿来形容不可数名词， apples 跟 cookies是属于可数名词，也可借由量词来加以点缀它的数量。但相反的，不可数名词要数算的时候，就必须借由量词来加以辅助，这一点希望大家可以明白。第二类的量词是以形状为单位的量词， A bar of 一条， A bar of soap 一块肥皂， A cube of 一块， A cube of ice 一块冰块， A head of 一颗， A head of lettuce 一颗生菜，A loaf of, 一条， A loaf of bread, 一条面包， A roll of, 一卷， A roll of tape, 一卷胶带， A sheet of, 一张， A sheet of paper, 一张纸， A stick of, 一条， A stick of butter,一块奶油。在这里我要特别指出的是， A bar 虽然它是条状的，可是我们中文却是以一块肥皂来形容肥皂，所以在翻译的时候会有所不同。在英文的会议上，它的形状的确是条状，但是我们中文来形容肥皂的时候是用一块肥皂来做以形容，所以 a bar of soap 虽然 bar 是条状的，可是我们用中文翻译的时候还是会选择用一块肥皂，而不是说一条肥皂。相同的 a stick， stick 也是条状的，长条状。我们在形容奶油的时候，我们会说一块奶油，而不会说是一条奶油。所以跟肥皂一样，我们会翻译的时候还是选择我们中文比较惯用的量词来做中文的翻译。另外就是刚刚我们有提到 a piece of paper， 一张纸，
在这里我们却是用 a sheet of paper 来形容纸，同样翻译为一张纸。其实用这两个量词都是可行的，在中文的翻译上跟实际的会议上也都是一样的单位。当然 a sheet 是在说一整张规律的纸， a piece of paper 你可以是拿来形容被撕下来的一小片纸，这样子的情况下就会选择用 a piece of paper 而不是选择用 a sheet of paper。 最后一类的量词是以度量衡为单位的量词， an ounce of 一盎司， an ounce of gold 一盎司的金子， a pound of 一磅， a pound of pork 一磅猪肉， a gram of 一公克， a gram of salt 一公克的盐， a pint of 一品脱，A pint of beer, 一品脱的啤酒。A liter of, 一公升。A liter of gasoline, 一公升的汽油。A gallon of, 一加仑。A gallon of milk, 一加仑的牛奶。A meter of, 一公尺。A meter of yarn, 一公尺的纱线。这里我要特别指出来 a pint 一品托有的时候又翻译成一升或者是一英升，是用来测量啤酒的容量的单位。另外 a gallon 也是英国拿来测量容量的单位，现在在美国比较普遍的使用。我们在超市里面看到最大容量的牛奶就是一加仑， a gallon of milk。 今天是一年一度的圣诞节，我想跟大家分享一段经文，出自于 Matthew 1:21， 马太福音一章二十一节，经文是这么记载的，She will bear a son, and you shall call his name Jesus, for he will save his people from their sins. She will bear a son, and you shall call his name Jesus, for he will save his people from their sins. 中文圣经是这么写的，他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因他要将他的百姓从罪里救出来。 Bear 在这里是一个动词，有生孩子的意思， Son 是儿子的意思， Bear a son 生一个儿子， Name 我们都知道是名字的意思，Jesus 则是耶稣的英文名称， Save 是拯救的意思， People 人们人民在这里翻译成百姓， Sins 则是罪性的意思。在之前的经文分享我们有做过比较详细的解释，这一段经文的背景是天使加百利 Gabriel 来到人间，跟玛利亚也就是耶稣的生母他的未婚夫 Joseph 所说的一段话。他告诉 Joseph 玛利亚他的未婚妻怀的儿子是经过圣灵而承运的，玛利亚是虔诚爱神爱主的人，她并没有对不起 Joseph， 她还是一个童女，她将要为圣灵
怀一个孩子，这个孩子是个男孩，他生下来之后，你必须帮他取名为 Jesus。 Jesus 在希腊文的发音是耶稣，跟中文的耶稣发音比较接近。耶稣来到人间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将人们从罪里面拯救出来。他最后死在十字架上，成为了代罪的羔羊，让那些信他的人能够因信而称义，足以让他们的罪性得以赦免，再次的能够接近上帝与上帝的国度。今天是圣诞节，原是纪念耶稣诞生的日子。愿大家能暂时放下忙碌的脚步，停下来感受一下神要给我们的爱。愿上帝祝福大家。 Merry Christmas. God bless you. 如果这个教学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请不要忘了点赞、分享、订阅这个频道。初级英文课程二，可数名词复数形式。可数名词 countable nouns 可以分为两种不同的形式：单数形式 singular form 以及复数形式 plural form。 singular form 以及plural form， 比如狗的单数形式是 dog， 复数则是 dogs。 又比如纸箱，单数是 box， 复数则是 boxes。 第二课主要着重的就是在复数形式 plural forms。复数形式又可以分为规则复数 regular plurals 以及不规则复数 irregular plurals 两大类。大部分的规则复数是由单数形式的字尾来做决定。第一类的规则复数就是我们最常见的，就是在单数的后面加上个 s， 比方说苹果的单数是 apple， 复数则是直接在后面加上个 s， apples。 又比如书本，单数是 book， 复数则是直接在后面加上个 s， 成为 books。 第二类的规则复数则是单数的字尾有 ch、 sh、 s 以及 x 的时候，要在字尾的后面加上 es， 比如火柴的单数是 match， 复数则是matches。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字尾是 ch， 所以在 ch 的后面加上 es， 这个规则请注意，这个 e 是要发音的， matches， matches 有一个 e 的音在这里。又比如碟子，单数是dish， dish， 它的字尾是 sh， 所以
在字尾的后面加上 yes 就可以变成复数形态 dishes dishes。 下一个例子，班级，班级的单数是 class class， 它是 s 结尾的，所以复数形态则是在 s 的后面加上 es classes classes。 最后一个例子，狐狸，狐狸的单数是 fox fox， 它是以 x 结尾的，所以复数形态则是在 x 的后面加上 es foxes foxes。第三类的规则复数则是字尾的子音加上一个 y， 则在字尾改为 ies。 举例说明，故事的英语单数是 story story， 所以大家看到字尾子音加 y，R 是一个子音，它加上一个 Y， 所以这一类的单数可数名词字尾改为 IES， 把这个 Y 拿掉改为 IES， 所以故事 Story 的复数则是 Stories Stories Stories。 所以这里的读音就是跟这个 Y 的读音一样，是一个 E， 所以 I 和 E 是发一个母音的音，就是 E 的音。 Stories Stories Again 单数读成 Story， 复数读成 Stories。 下一个例子是婴孩 Baby， 婴孩的单数是 Baby，所以你可以看到字尾子音加上 y，b 是个子音加上一个 y， 则把字尾改为 ies， 把 y 拿掉了换成 ies。 babies babies 单数婴孩是 baby， 复数是 babies。第四类的规则复数则是字尾有 F 或者是 F1 做结尾，则把字尾改为 VES。 举例说明，叶子的单数是 leaf leaf， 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个 F 作为字尾，叶子的复数形式则是 leavesleaves， 把 F 拿掉了改为 VES leaves。 又比如刀子 knife knife knife， 这个字是以 F1 作为字尾，复数形式则是把 F1 拿掉换为 VES， 读成Knives Knives， 刀子的单数是 knife， 复数则是 knives。 第五类的规则复数则是字尾子音加上 o 的单字，则在字尾后面直接加上 yes 来形成复数形式。比如番茄，它的单数是 tomato tomato， 复数则是在 o 的后面加上 es， 读成 tomatoes tomatoes。 规则复数五跟规则复数二相似的地方是都在字尾的后面直接加 es， 可是不同的地方则是 ES 在
规则复数第五类，这个一是不发音的。Tomatoes 的一是不发音的。又比如英雄，单数读成 hero， 复数读成 heroes。在拼字的时候，你必须写上 yes 来形成复数形式，可是读音的时候，这个一则不发音。这就是规则复数五以及规则复数二所不同的地方。如果你喜欢这个教学影片，不要忘了点赞、分享以及订阅。接下来我要讲解在不规则复数 irregular plural 的几个主要的变化形式。第一类是将母音 a 转变成 e， 比如男人 man， 复数的时候则把 a 改成 e， 读成 man， 听起来非常的类似，可是在拼法上却截然不同。 man 的 a 换成了 e， 复数变成 men， 男人们。又比如女人的单数是 woman， 复数则读成 women。 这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例外，因为他在把拼法后面 man 改成 men 的时候，前面的这个 o 母音的读法也完全改变了。我再读一遍给大家听，单数的女人是 woman， 复数则读成 women。 这是一个特殊的例外，请大家要记得。下一个例子是邮差 mailman。 眼尖的朋友看得出来，主要就是把后面的 man 改成 men， mailman 就可以变成复数形态。 mail 是邮件的意思，man 单数以及 man 复数变化是在这个字的后半段，男人的部分。渔夫的单数读成 fisherman， 复数则读成 fisherman。 同样的，它变化的也是后面男人改成男人们的复数。第二类的不规则复数则是将母音 OO 改成 EE， 两个 O 改成两个 E。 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例子是脚 Foot， 单数形式 Feet 则是复数形式，把两个 O 换成两个 E。 Again， 脚的单数是 foot， 复数则是 feet。 Foot 同样也是英尺的意思，所以英尺的单数一英尺就是 one foot。 英尺的复数，比如你要说六英尺则是 six feet。 野雁单数是 goose， 复数则是 geese。 牙齿的单数是 tooth， 复数形态则是 teeth。
第三类的不规则复数则是单复数同形，意思就是单数和复数的拼法与读音完全一样，这并不表示这是不可数名词，只是它的形态一模一样。我们看到画面上这是鹿，鹿的单数是 deer， 复数也是一模一样 deer。 我再强调一次，鹿很明显是可数的动物，一只、两只、三只鹿是可数的，它是属于可数名词，可是它的单数形式和复数形式是一模一样的。下一个例子是鱼 fish， fish， fish 的单数和复数拼法与读音一模一样，都是 fish。 单复数同形通常都是出现在动物类，又好比下一个例子，绵羊，绵羊的单数是 sheep， 复数也是 sheep。 最后一类的不规则复数则是其他不同的变化方式，比如孩子单数是 child， child， 复数则是在后面加上 ren， 但读音变成 children， children。 Again， 孩子的单数读法是child， child， 复数则是 children， children。 公牛的单数是 ox， ox， 复数则读成 oxen， oxen。 老鼠的单数是mouse， mouse， 复数则是 mice， mice。 还有许多其他比较不常用到的单复数不规则变化方式，我就在这里不多做说明，但我会把这个教学单元所有的资料以及没有提到的变化方式制作成讲义，放在我的频道网络上，提供大家免费下载。大家可以到这个视频下面的资讯去寻找我的频道网站的网址，那里还有许多免费的资料可以提供大家去下载，欢迎大家有空可以到网站去看看。Tonight, I'll be eating loaded tots for March Madness. Thanks, boo. I think you better double them tots. No, this me was last year. I didn't get my madness last year, so weird.稍等一下。